小姐，快！小姐，这个手串非常重要，你千万要保护好，绝对不能被外人夺走。四处去把他们引开，待会儿无论发生什么事，你都不要出来。王八蛋，宁死也不会让你们得逞。 想要手串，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躺过去。你想要手串，除非从我的尸体上躺过去。 小姐，你在这里！放开小姐！再说，敢杀我小姐，杀了你！王八蛋！ 此番边疆归来，徒儿又精进了不少啊。 这招御兵之术已在为师之上啊！承蒙师父栽培，如今你已练成为师全部绝学，又镇守大夏10年，这世上再无人是你的对手。若非师父10年前将我从崖下救起，又收我为徒，传我绝学，恐怕徒儿早已化作一堆白骨，又怎会有今日成就？韵儿，为师本想留你在山中，可惜你尘缘未尽啊。 我宋家当年惨遭外族灭门，四叔又惨死在敌人刀下，如今外敌入侵，乱我大夏，血海深仇，我怎能不放？为师明白。今日是你18岁生辰，这是为师为你准备的出师礼。黑卡，逍遥丹。黑卡里。 有20000000美金，随你支配。而逍遥丹能解世间万难，此番下山凶险万分，你可留作防身。当年救你的家仆，如今他还活着，就在江城群英武馆。四叔还活着，太好了！你下山后，可以去寻他，将千层诀传授于他，就算是报答他当年舍身相救之恩吧。师父。 徒儿，为师今日还要传授你一样最重要的东西。此枪名为复明九天，如今已经为你解封，任你为主。 有了它，无论是各大世家还是军中战神，皆为你的奴仆。师父，
不二，你下山后若华夏有难，望你能出手相助。师父竟然飞升成仙了，徒儿定不负师父所托。老山主飞升，复明九天月下新主，他下要救，即刻启程拜见新主。凤鸣九天，萧总，看这方向是在江城。大夏十年去了，终于等来新主出世，让江南王先行迎接，其他人随我去江城拜见主人。江城林家家主林秋松拜见神主，拜见神主。起来吧，神主。萧家主和青叶战神正在赶来拜见您的路上，还请您先随我回寒舍暂住。国难当头，除了我想见之人，不想见任何人。你们散了吧。是。李四，散。神主安慰，不得懈怠，你跟上去，有任何情况马上向我汇报。是。老爷，无私没用，没照顾好小姐，整整十年了，也没能给您洗刷冤屈，为宋家伸冤。无私，该死啊！爸，您当年为了守护宋家和百姓，被废了双腿，还伤了右眼，还毁了脸。您所付出的一切，家主的在天之灵都是看得到的，他们不会怪你的。小姐至今生死未卜，下落不明，你让我如何安心？对了，上次派出寻找小姐的人，抄回什么消息了没有？爸，那云崖高达数千米，哪怕是绝世高手掉下去，也是九死一生。何况小姐是个孩童，根本就没有生还的可能。住口！小姐吉人自有天相，她一定还活着。抄，继续抄。已经派人去找了。但七天之后的锦留赛也很重要，如今大夏民心不稳，青叶战神也想借此机会重振民心。胡关主，救命啊！胡关主啊！胡关主，胡关主，刘关主、李关主，你们这是？胡关主救命啊！我们江城无关有难呐、啊！两位快快请起，出了什么事？今日来了一伙洋人，从东街打到西街，咱们苏宁无关都不打赢了。凡是失败的无关，轻则断手断脚，替罪招罚，重则武魂尽废，变成瘫子。他们还扬言要在大夏进武。这群该死的洋人，出手如此狠毒。师父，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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好了，洋人，洋人大串门了。卓英街，哎，这位小哥，请问发生什么事儿了？刚才来了一伙洋人踢馆，出手狠辣，非死即残。听说是奔着锦标赛来的，这锦标赛十分重要，这是要折断我们大夏的脊梁骨。要不是当年宋燕山这个卖国贼，如今怎么能让外国人这么嚣张？两位朋友，当年的事情另有隐情，还请不要乱说。还提什么当年呀？现在都被人欺负到家门口了，整条街就剩下群英武馆了。四叔的武馆，正好去会会他们。听闻群英武馆高手辈出啊，我们特意前来讨教。武馆主，就是他们自称是西洋武道大师，不讲道理就打人，出手狠辣，招招致命，
这哪是来讨教，分明就是故意挑衅。谁让你们大夏武学是垃圾？要是有人能打赢我身边这三位大师，我们自然变懂了嘛。可若是打不赢，活该变成残废。你们假借踢馆之名打伤我武学门道，是何居心？很简单，输了的人要将这块牌匾挂起来，承认你们学的武道是垃圾，并且退出锦标赛，终身禁锢，让你们大夏人改学东洋剑术。苏梦，锦标赛是我们大夏的荣耀，是民族的脊梁，绝不可能让任何人插手。周经纬，你身为外交官，竟然帮助洋人如此羞辱同族，践踏武道，你还配当大夏人吗？谁要做垃圾大夏人？我早就入籍了倭国，我是高贵的倭国国人。你们是下贱、无知、愚蠢。等我们以外族身份赢下锦标赛，废掉大夏武道，不出三年，你们必败。无耻汉奸，凭你们也配？尽管放马过来。群英武馆吴磊，请教。群英武馆，四叔，太好了，他真的还活着。当年四叔替我宋家抵御外族，没想到落得这般下场。这些洋人必须要付出代价。这就是来踢馆的？对，洋鬼子真他妈不是东西，不仅骂我大夏人孬种懦夫，还扬言要废掉我们大夏武道。敢在我华夏的地盘上撒野，找死！幸好少馆主深得老馆主真传，当初在边疆更是斩杀了几百个洋鬼子，这回有他在，定会不有恶气。群英武馆吴磊，请教。多年不见，没想到吴磊这小子都长这么大了。这位是汉城第一跆拳道大师朴世信。你们这群愚蠢的大夏者，只会花拳修腿，连给我的跆拳道踢鞋都不配。我们汉城岛国才是世界武术的中心，而你们，Snake， 万年不残。是。少馆主不愧是在边境历练过，拄着凌厉的拳风，不愧是毫无还手之力。天赋不错，只可惜不是朴世信的对手，三招之内必输。你这小丫头懂什么？少馆主可是我们江州的英雄，还怎么可能输？嘿嘿，你只配贴我的谢帖。混蛋，比武本就是点到为止，少庄主已经输了，你何必这么侮辱他？就是输的人就是废物，别说是侮辱，就算我打死他又能怎么样？你没事吧？没事，多谢你家大舅，这里拳脚不长眼，你一介女子要赶快离开才是。那些人连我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女侠说笑了，但朴世勋很不简单，我练武十余年，我险些被他打成废人。好好学，看看我是怎么打。让馆长打得好，打得好，打得好，打得好。这朴世勋虽然厉害，但不是四叔的对手。他儿子的仇，由他亲自动手不好。你们大夏族果然是一群无耻贱人，不仅偷学我汉城学的武学，居然还敢在背后出阴脚伤人。我大夏武学发源之时，你们的祖先都还禽兽，居然跑到这儿来叫嚣什么武学渊源。我大夏武学博大精深，今天老夫就让你见识见识。你居然敢辱我先祖，我今天要废了你！是你啊！馆长打得好，四叔果然老当益壮，不负当年英勇。
森田君，只能靠你了。爸，师傅。老关主，快服药。你在药里下毒，多谢周少。如今江城武馆覆灭，打下神主不出，打下武道必是周少的天下。你不知道这入籍倭国之事。放心，我们森田肯定办妥啊！森田真是笨，森田的，你这家伙有点眼力劲，配给我倭国当狗。哎呀，多谢森田太君，是为打你无耻，毒害同道，跪舔小鬼子，你简直是我们武道界，不是我们整个华夏的耻辱！我呸！垃圾大夏，也就是你们把他当快宝。当年这宋燕山为了投靠洋人，下毒害死了几百位武林同道，我和他一比，我不如啊！无耻公子，你得与我父亲相提并论。可怜我父亲忠烈一生，死后却被同胞如此羞辱。我宋家世代效忠华夏武道，又为了什么？住口！胡说八道！当年的事另有隐情。你们大夏武者的这点水平，放在我们倭国，连倒垃圾都不够资格。乖乖的跪下磕头认输，承认你是武道，不，你是大夏懦夫。我没输，我还能战。我们大夏没有懦夫，我大夏的武道是世界武道之巅。看你的样子，还说大夏不是垃圾？不，不只是武道。整个大夏的种族都是垃圾，一群孬种懦夫。既然没有人敢应战，那就把匾挂上去，自废武功，归出江湖。我还能战。四叔，四叔，再跑快点，快点，但是别摔着我呀。放心吧，小姐。大胆狗贼，少死！我泱泱大国为什么打不过这几个洋鬼子？还不是因为宋燕山这个卖国贼！还不是因为宋燕山这个卖国贼！要不是他当年害死那么多年轻高手，导致我们人才凋零，我华夏武道何以沦落至此？说得对，要不是我们大夏还有一位神主，大夏早就亡了，他死有余辜。宋家当年为国奋战，为武道争光，肋骨都断了七根，你们可还有人记得？如今被贼人稍稍挑唆，就把宋家踩在脚底，肆意辱骂，这大夏都像你们一般。四叔这般拼命，真是不值。大夏的武者都是一群怂包啊，居然没人敢上。好，大夏以后就是我倭国的天下。老东西，我这就来送你归西。敢！敢欺辱我大夏人，你找死！这脏小伙子不是我们江城有名的废柴吗？整日不学无术，花天酒地。他们三个也不是武道学徒啊，手无缚鸡之力，上去干嘛？这不是送死吗？他怎么可能是那家伙对手啊？老班主，你休息，这等垃圾没资格辱我大夏。不自量力，什么大夏武功天下的，不过是一群烂子，只有我大窝底才是永恒的主宰。今日是我爷一朋友对我大夏武学不行，用不用我帮你回忆回忆你的老祖当年是怎么跪在我们的大刀下舔着脸求饶的？带着娘子。小伙子，你也不是我的人，别操这两口水了，再这样下去非死不可啊。国难当头，匹夫有责。我太爷爷当年击杀了37个倭寇，我怎么能给他丢脸？我爷爷也不差，击毙了28个。我爷爷死在小鬼子的手里，可我爸爸杀了他们16个，我叔叔杀了7个，我骨子里流的是抵抗外敌的血。我们身为大夏人一日，就绝不给祖宗丢脸，给国家丢人。命儿，国家兴亡，匹夫有责。
认输吧，我们知道你已经尽力了，输了就输了。当年我爷爷宁可冻死在雪地，也绝不低下头颅。大夏没有能走，绝不认输。好，今日我就亲自打碎你们大家人的骨头，再取一个骨头，再讲讲，这你们是低劣的物种，低劣的人种。你能压倒我的膝盖，压不到华夏儿女的脊梁。只有我还有一口气，我就绝不允许任何人欺我大夏。放开他！阻挡！老子还没死呢，有本事冲我来！连披头大蛇都打不过的废物，竟然还敢来揍你！我成全你！你快点，快动手啊！啊！啊！蝼蚁也配螳臂当车？你们这群大夏人只会无能狂吠，现在还不是在我脚下当狗？啊不，你们连狗都不如啊！真是他们一群贱种，只配给我们乌龟当狗！不如的确是贱种，大夏人都是垃圾，还不如学学我。赶快投靠丰田太君啊！大夏果然无能啊！我大倭国要称霸天下，你们大夏人注定给我们为奴为仆。谁说无人？入道服刑需要流血牺牲，我敢为人先。今天杀我一个，明天还有三百、三万、三亿个大夏人站出来，大夏人。永远高高耸立，永远不会被压垮，永远不会。冥顽不灵，那我就打断你的脊梁，送你归西。来人，该归西的是你。你是谁？人物出手了，快速速将我交上！站住！站住！我神主震怒，江南王政之位，竟敢怠慢神主，背离入江城！是。不明小卒不值一提。好厉害的武功，想不到这姑娘年纪轻轻，竟是个不好对付的角色。多谢姑娘救命之恩。无妨，这里交给我，你们先下去歇着。姑娘，我是不是在哪儿见过你？花姑娘，人美，武功也不错。不如跟我回樱花国做我的第十七房小老婆如何？你算个什么东西？我的家族乃是樱花国的贵族，跟了我就拥有了无上的荣耀。还不跪谢森田太君？据我所知，森田祖上三代都是给贵族倒马桶的，现在倒是会给自己脸上贴金，说自己是贵族，哼，简直是可笑啊！哈哈哈哈。到夜府的也敢称自己是贵族，那我岂不是皇帝了？是不是樱花国的一壶不够用，才跑到我的地方上了？哎，小鬼子，我家里啊，倒是还攒了好几块，一会儿都送给你啊，不要钱。哎，信我杀了你！信我杀了你！这帮鬼子还挺厉害。刚才不都没发实力了？森田君可是樱花国武术第一，师承樱木大师。樱木大师，那不是当年打败我国第一高手松原山的小鬼子吗？这家伙竟然是他的徒弟，难怪那么厉害。原来是当年偷袭我父亲窃取冠军的老秃驴樱木的徒弟。樱木算什么东西？我一只脚就能踩扁他。姑娘，那樱木不但武功高强，而且十分擅长偷袭。森田已得他的真传，岂不可大意？您放心，我不用手也能打得他屁滚尿流。
大言不惭，砍刀！好厉害的刀法！这丫头不会被森田太君吓傻了吧？这一脚是还你刚才出手偷袭，这一脚还你欺我同胞，出言羞辱我华夏。姑娘，多谢你出手相救，大恩大德，无以为报，请受老朽一拜。四叔，你叫个什么？四叔，是我韵儿。不开四方，出去！哈，对，再来！哈，哈，哈，哈！四叔，再跑快点，快点，但是别摔着我了哟。放心吧，小姐。小姐，果然是你啊！四叔以为今生今世再也见不着你了。四叔，是我来晚了。若无当年你舍命相救，朋友怎会活过今日？大恩大德，无以为报。哎，不可不可，你怎么能给我磕头呢？老爷在天有灵，也能瞑目了。四叔就是死了，也安心了。四叔，您千万别这么说，有我在，您不会有事儿，群英武馆也不会。这丫头有古怪，周嫂要小心。现在看来，小诺只能靠你了。住到房间，抓一个小气头就能碾死他。怎么回事？地震了吗？不是，周经纬带来的高手，是婆罗陀地高手萨龙，传说一拳能打死一头大象，但凡跟他对过手之人，三招内必死。小心，当年四叔没有保护好你，害你在外流落十余年，今天四叔就算赔上这条老命，也要护你周全。四叔，当年是你拼命护我，这一次换我护您。小姐，他的武力森田高十倍，你不是对手，不要去。四叔，您放心，他还伤不着我。臭丫头，刚才你能赢？不过是投机取巧，现在萨农的胳膊比你大腿还粗，他一根手指头就能拧断你的脖子，识相了乖乖的跪地求饶，本少爷还能留你全尸。武学讲究的是灵活变化，若是肌肉多就能赢，倒不如去围栏里做头猪，像他这种最多值50块钱。笑话，你以为你是谁？大夏神主，在萨农的擎天巨力面前，你必死无疑。你给我滴血都不配，三招你必死。巧得很，对付你我只需要一招。这铁锤有千斤重，若被砸到，我不也残废啊？是啊，兄弟，躲开！任凭你武艺再高，在绝对的力量面前，也只有死。花拳绣腿，不堪一击。我是不是眼花了？不成，我给铁锤接住了。几百斤重的铁锤在他手里就像一颗石子。大夏神主退隐江湖后，此等高手已经绝迹了。青出于蓝，青出于蓝，我大夏无道，忘机由人。好，大宝，宇宙无天，你这该死的贱人，你连杨大人都敢丧，我今天要是不杀了你，我就不姓周。来人，给我丧！一个人就一双手，我这么多人看你怎么对付，谁宰了他我当他100万。小姐小心。到你了。王生王生，迈步囚笼，如点望祖，死罪一也。勾结外敌，不入同胞，死罪二也。欺我武道，辱我国威，死罪三也。如此不忠不孝，不仁不义之徒，不该活在这世上。住手！
不知杨将军大驾光临，有失远迎。我接到消息说这儿有人闹事儿。将军，您来的正好，这个贱人他废了森田君，还杀了撒农大师，今天必须得给我个交代。就是你打伤两位国外人，没错，是我动的手。我的问题不要牵连无辜人。杨将军，两位大师不远万里来到江城，与大夏武道切磋。 那是为了咱江城乃至整个大夏的武学发展做贡献，此事事关两国友好邦交，没想到竟被人如此侮辱。是你们先动的手，杨将军息怒，此事另有隐情，绝对不是周经纬说的那样。我问你们说是不是你们先动的手？是我们先动的手。这些小鬼子不仅先欺负的我们，还扬言要废掉大夏武道。这块匾就是他们带来的。杨将军，这些人就是在胡言乱语。 赶紧把他们抓了，关进大牢。有话说的没错，这群拉子还敢跟我周少作对！来人，把这几个洋人都给我抓出来！王爷，啊，山主带巡捕官出事了，要您速速前去。哪个混蛋搞的？出事了！闹，让我去看看。 杨将军，你咋了吧？闹事的是他们，他们侮辱的杨大人呢？本将军做事要来教。姑娘，你身手不错，你人也不错。怀古虽一介莽夫，却也知道何为对错，对家国。这样的，我劝你慎重啊！森田君和撒农大师可是享誉国际的武术大家，这丫头敢打伤他们，这可是要涉及到外国交涉的。 一无是处，很正常。技不如人，还满嘴抱怨，活该挨揍。你，算了，只要你们肯磕头认错，我就大事化小，小事化了。否则，你们都要掉脑袋。哦，您确定？你好大的胆！愚蠢的大夏人，如果你们敢乱动，我就切腹自尽。 让你们大夏背上侮辱永邦的骂名！不是，这个骂名我们背不起。一群懦夫，既然你们背不起，那就跪下承认大夏无道是垃圾。好，既然你想死，我成全你。是你们将军。 杨怀古，你竟然敢杀樱花大师，这辈子你到头了！臭丫头，你想造反了？我是想教教你，何为上，何为尊。 你身为江城外交官，本应以纯蛇为战，维护国家尊严，守护百姓安危，可你却食味素餐，敌我不分，对欺辱百姓的外敌殷勤谄媚，一味的打压自己人，这样的德性，不配做议员。你以为你是谁？大夏神主，我投靠樱花，那是为了为华夏拉拢盟友。而你，心机官员，性质极其恶劣。 我现在就叫你抓起来，严肃处理。从现在起，你已经不是议员了，你们周家也在江南除名。你以为你是谁呀？江南王吗？你轻飘飘的一句话就能把我的议员撸了？哼！你可知各州的外交议员那可都是京都直接钦点的，在各州那可是一人之下，万人之上。周少那可是镇南王的心腹。一个黄毛丫头想撤他的职。 真是坐你的春秋大梦。江南王，江南王就是江城之主，是我们华南一代的至尊。我有大夏神主能对其发号施令。我当是谁呢？江南王纵容属下欺压百姓，实在欠教训。这姑娘是疯了吗？不会真以为自己是大夏神主吧？江南王不仅地位尊崇，而且更是手握重兵。就算他武功绝顶，王爷想杀他，也像碾死一只蚂蚁一样简单。 我深得江南王器重，不是将会面见神主，你竟敢在此大放厥词，简直找死！小姐，
江南王位高权重，神主更是不可忤逆，你可不要放肆啊。姑娘，我知道你想救我，我一人做事一人当，我杀了森田，我愿承担所有的罪责。哼，杨怀古，你以为你能逃得脱啊？你滥杀樱花大师，蓄意毁坏两国邦交，若导致国战再起，大夏被樱花吞并，无数百姓流血而死，杨怀古断死其咎。想担罪，那就跪在森田的刀前自刎谢罪吧。这周经纬好恶毒，杀人诛心，樱花和大夏乃世上无敌，如此折辱，我看是想让杨怀古背负千古骂名。何止杨怀古，这是让整个大夏颜面尽失。周经纬，你不是江南王，你没资格进我的罪。我乃江南王心腹，更有面见神主的资格，我的话就是他的话，看来你是想让这里的人全都陪你一起死了。依我看，就是放屁！我杨怀古一生为国为民，何曾有私心？为国为民，你怎么不去死啊？你就是想制造两国的矛盾，让大夏的百姓遭受苦难。杨怀古，你真以为江南王会放过你吗？别忘了，你可是当街杀人，杀人偿命，你我懂。告诉王爷一声，怀古先走一步。慢着，死之前别忘了在森田君的刀前学三声狗叫。你什么你？你想让所有人陪你一起死吗？你想让这大夏的百姓为你流血吗？好，我跪。叫啊！叫叫！不见！哇！哈哈哈哈哈哈！叫起来真好听啊！这就是你们的英雄，这就是你们华夏人，一个只配在樱花国面前学狗叫的废物！要怀国，你赶快自杀谢罪啊！我杨怀古对不起各位将军了。慢着，没有我的指令你不准死。小姐快回来，我要出督江南王。姑娘，我烂命一条，不值得你用命搭救。四叔杨兄不用担心，那江南王不过是给我提鞋的小弟而已。我本来想大发慈悲饶你一命，没想到你这么蠢，竟敢侮辱江南王。现在天王老子来了都没人救你。小姐，江南王麾下有十万铁骑，不可玩笑啊。四叔，我叫他往东他绝不敢往西，不信我这就打电话叫他过来。你马上到群英武馆。快去群英武馆。还在嘴硬，江南王是华江以南的核心泰斗，他打个喷嚏整个华江都要震一震，普天之下唯有神主能让他亲自拜见。有眼不识泰山，信不信他不仅不会砍我，还得跪着来见我。我呸，你这个贱人不会真以为自己是神主吧？要是江南王能跪着见你，我给你磕头谢罪，若是没有，哼，江南王一怒浮尸千里，血流不止。小姐不可胡说，不要连累无辜的人了。不知死活的贱人，我这就禀报江南王，不仅让他废了你的武功，还要整个群英武馆陪葬。难道是江南王的贴身护卫重甲兵？难道江南王真的来了？拜见江南王。好啊，看看看看你们像什么样。新的神主已经到来，你们居然敢在此吵吵嚷嚷，成何体统？王爷您来的正好，属下正好有报。嗯，有个群英武馆的臭丫头，仗着会些拳脚功夫，嚣张狂妄，残杀我们外国友人，手段凶残，简直就是令人发指。哦，
我掌管江城几十年，还从未见过如此狂妄之人。人在哪儿？来处了我瞅瞅。不要听他们胡说八道，人是我杀的，与其他人无关。要杀要剐，都冲过来吧。王爷，是周经纬，他们几个仗着自己外国人的身份，在我们大夏的地盘耀武扬威，残害了我江城武道数十人，还屡次辱骂国人。我们是迫不得已才反抗的。放肆！这里什么时候有你说话份？王爷。 明明是没有见人，横行霸道，胡作非为，不仅如此，他还对您出言不逊，扬言您来了也是向他低头下跪。哦，我还从未受过如此的奇耻大辱，我倒要见识一下此人是何方神圣，敢让本王低头。王爷，是我杀了三爷，我一人就能引战，所有的罪责我一人承担，不要连累大人。哦，杨怀古，你可知道？ 在我的地盘杀人，你是要付出代价的。怀古，但求一死。既然你知道规矩，那就别怪我不客气了。来人！江南王，你小子好大的胆子，是谁允许你站着来见我的？小姐到现在还狂！哎，王爷，就是这剑，满嘴喷粪，王爷。 不要让这个女的死得太轻松。凭你犯的罪行，足够千刀万剐。王爷息怒，我现在就砍了您贱人的头。是的，等等，说要砍了他的头颅，先给我。正是，这是他罪有应得，也是属下该做的。放肆！这，属下江南王拜见神主。 拜见神主，小姐，属下来迟了，让小姐受苦，还请小姐责罚。你们江城卧虎藏龙，一个小小的议员也敢掌握百姓生死大权，无视法度，我又岂敢定你的罪呀、啊？你说是不是，王爷？小姐，您是在说笑吧？哎。 在我的辖区之内，那是律法严明，从来就没有任何人敢胡作非为。刘金文，你个狗，勾结万岁，残害百姓！今日本王就依律法革了你的职。来人，散！把他给我拖下去，重打40大鞭，将由申信色依法处置。是。王爷，嫂，王爷饶命！王爷饶命！王爷饶命！ 站住！王爷，你居然敢无视我大夏律法草菅人命，今日我就要将你打入无间地狱，终身不得放出！人，王爷，在，我是国际友人，你不能这样轻易对我的，你不能动手，罪名求取我的，王爷，王爷饶命啊！你不能求取我的，慢着，大小姐。 洪文主，都是我鬼迷心窍，我也烧得跟周经纬的邪魔，他不得已才这么做的。您大人有大量，你就饶过我这一回吧。想得美，如此心术不正之徒，留着便是祸害。今日我便杀了你，为民除害。妈，小姐，你已经废了他的武功。 年事已高，留他一命吧。四叔，他勾结外贼，不仅下毒谋害您，还重伤郑都武道弟子。如此轻易放过他，日后谁将群英放在眼里？我愿意拿出10万块作为这些弟子们的赔偿，只求胡判主看在我们相识20多年的份上，饶了我这把老骨头吧。你当我们稀罕你这点钱？小姐，我记得群英武馆刚好想补充地面。 而这个刘氏武馆和群英武馆刚好是比邻而居，我提议将他的武馆送给群英，以作补偿。王爷，那可是我们老刘家的祖传的呀！你有异议吗？不敢，一切听命王爷吩咐。日后你再敢出现在江城，便是你的死期。滚！谢谢。
当时是也有如此高度。原来是宋家当年的余孽，今日之耻，我定要你们百倍偿。小姐，我看那个江南王好像对你有些畏惧啊。当年救我的师父有点身份，所以他才会如此。对了，四叔，你的伤势？当年你掉下悬崖，我落到了东瀛人手里，被囚禁了大半年。这些就是拜他们所赐。后来我趁机逃脱，回到江城老家，开了这家武馆。小姐，四叔如今不比从前，已经是个废人了。不，四叔你不是，我一定会为你们报仇，为父母报仇。说到你父母，小姐，夫人有可能还活着。四叔，你说的是真的吗？我母亲还活着。此事说来话长，近些年东瀛人不断来我大夏举办各种武道界标赛，我发现有不少高手拿到冠军以后都会去樱花国进行武术交流，偏偏去了之后一个都没回来。虽然官方说法是他们抛弃国籍加入了樱花国，可我总觉得不对劲。经过再三追查，在京都集潭山发现了线索，我于是派人进山，终于在守卫口中听到他们提及在集潭山囚禁着一名主犯，就是当年宋家的女主人。我忽然想起十年前有几个东瀛人曾经常出入宋家，之后不久便发生了参赛选手中毒事件，而毒药就是宋家的秘药潜伏在内，于是宋家也被打上了卖国贼的标签。这么说，当年宋家被害一案是东瀛人做的，可他为什么要这样？宋家全族被灭，您唯一的亲人就剩了倾城钱氏一族，如今钱家的现任家主就是你的姨妈钱若玉，他或许会知道些什么。看来我得去找姨妈问问当年的真相，再出齐藤山做父母亲。拜见佐藤大人。你说有重要的事情找我，说吧。您寻找人宋家余孽，他叫宋云，此刻正在群英武馆。当真？我亲眼见了他手上戴着您吩咐周少寻找的手串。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工。那小子终究不是我的。江南王的飞鸽传书，新神主已不在江城，正在前往青城山去。既如此，我们可是要先行前往青城山等戴神主驾到。周副将，你先去青城山钱家替神主安排。是，属下遵命。祭坛山地势险要，易守难攻，况且又有洞营高手坐镇。小姐，您想单枪匹马出山救人，不仅危险重重，搞不好还会暴露身份，到时不但救不出夫人，还可能会打草惊蛇，车祸伤身。但是今年的武道界标赛决赛会要进入祭坛山闯关，小姐您只要进入决赛，到时就可以名正言顺的进山，趁机救出夫人。四叔考虑的没错，本次锦标赛事关国运，确实需要谨慎些。我需要个新的身份。当年宋家出事，钱氏一族也受到牵连，幸亏你姨妈修炼凝心诀，功力大成，一举夺得华夏高手榜排名第三位，使得钱氏一族重新崛起。我曾听师父说过，凝心诀是仅次于青绳诀的武功，姨妈未满四十就能登顶高手榜，看来这实力确实非凡。血脉亲缘是割舍不断的，我们诚心祈求，再加上江南王的亲笔书信，我相信钱夫人一定会鼎力相助。这胡明祥不愧是宋家的家奴，他何时攀上了江南王？劳烦他亲自写信，要求我们大概方便给他推荐信。据传
今年比赛的冠军有机会被青叶战神收为弟子，这宋韵定是想借机蹦上战神，哼，简直做梦！母亲，要是将那王怪罪下来，我们该怎么办？胡明祥一个奴才而已，他怎么可能跟江南王有多深的交情？而且你爷爷已经前去请战神归来，我们钱家马上就会有青叶战神这样的大靠山了，难道还会怕他区区一个江南王不成？就算退一万步来讲，江南王就算与他交情匪浅，怎么可能为了他去得罪青叶战神？母亲所说的极是啊。一会儿胡明祥他们来了，你不用对他们客气。当年钱若云仗着自己天赋高，又嫁给大夏第一高手宋燕山，处处压我一头，这口气我忍了20年了，我定要10倍的讨回来。母亲放心，我想着怎么走。秦少爷。嗯。哟，这小坏坏。老夫群英武馆胡明祥，特来拜见钱夫人。我们钱家是什么地方？也是你们这种垃圾的野狗都能闯进来的？想什么？你骂谁是狗呢？他是你姨母独子，若是惹了他，定会得罪钱夫人。姚少爷，我是宋家旧仆，这位是我们家大小姐，是您的亲表妹啊。我当是谁呢？原来是宋家的狗啊。既然狗见到主人不应该叫两声吗？你再满嘴喷粪，信不信我打得你满地找牙？姚少爷，毕竟我们是亲戚一场，您一再如此无礼，难道就不怕钱夫人怪罪吗？宋家是卖国狗贼，是大夏武道之耻，而我母亲乃是大夏第三大高手，我们钱家更是青城武道世家之首，你们这种垃圾也配跟我们攀关系啊？我看你是讨打。贱人，你好大的口气，是想打架是吗？我知道你们今天此次来是想从我母亲手里拿到推荐信，要信可以，只要你能打得赢我的手下，顺利的到达秦，我就可以把信交给你。小姐，你先养精蓄锐，为明天的比赛做准备。让过来。是啊，四叔，你这分明是故意羞辱。你这分明是故意羞辱。没错。我就是要故意羞辱你，弱小就要挨打，这么简单的道理难道你不知道吗？很好，你成功惹怒了我，你不是想玩吗？我来陪你打。本少爷这个人呢最心软，就喜欢成全别人的要求。看见地上那个地方了吗？你站进去跟我的三位大力士比斗，谁先出剑谁就输了。相扑力士有千斤之力，你三打一未免太不公平。公平？你们胡家的一个垃圾武馆竟然跟我们钱家比公平？我母亲可是堂堂的三大高手，地位仅次于战神大人。口说无凭，你可敢白纸黑字写下如若我赢了就交出推荐信？他们武力深不可测，且默契十足，个个以一当十。小姐，你不是对手。姚少爷，我们不打，只求你高抬贵手，我们只想见见钱夫人。求我？行，本少爷正嫌弃这脚上沾着狗屎晦气，你帮我把它舔干净，哄得本少爷开心，本少爷就高抬贵脚，放你一条生路。嗯，好。四叔，四叔，你别求他，今日我必打了他们，跪地求饶。臭丫头，我可告诉你，一旦上了这擂台，生死各安天命。哼，
小姐，听闻前几日中东有几支小国发生叛乱，有一国执掌，找的就是他们，直接灭掉了对方一支近千人。是啊，这姑娘如此瘦弱，怕是连历史一根手指头都抵不过吧？不说摔成肉泥，也得粉身碎骨吧？不行，小姐，快回来！ 我们另外想办法。几个小喽啰而已，就算钱若雨本人在，我也不放在眼里。这人脑子是被驴踢了吗？钱夫人可是排名第三的高手，分分钟就能捏死。他可真是敢大放厥词。别说我欺负你们，你们一起上。疯了吧？真是井底之蛙，居然一只手对抗三位力士，真是不知道死是怎么写的。一只手。 误会了，是一根手指。好大的胆子，金属变焦，死怎么写？小姐，不要冲动，留得青山在，不怕没柴烧。我们走。你敢不敢跟我打个赌？赌什么？若是我一招赢了，你就将推荐信双手奉上，还给我四叔跪下道歉。一招，就凭你。好。 我答应你，要是你输了，你不仅要对我跪下磕头，还要脱了你这一身衣服伺候我几个力士。钱少爷，太过分了，简直找死！四叔，放心，我答应你。既然你非要自寻死路，那么我就成全。几位兄弟，不必生气，弄死他。 这丫头有鬼，自己上！我赢了，认输吧。认输？我呸！ 你杀了我这么多手下，还是你要推荐信，我给你阎王心！出尔反尔，仗势欺人，钱家怎么会生出你这种卑鄙小人？你看你放了我！钱叔，你竟然！ 你会将你千刀万剐！小姐，快放开表少爷！刚才林家庭立志去找钱夫人，若是被他看到你如此，我们两个都会死无葬身之地。哼，他来了又如何？我从未将他放在眼里。钱然，你好大的口气啊！你莫不是仗着自己家是江南王，也敢在我们陈家头上横行霸道？那你的算盘真是打错了。 我告诉你，我母亲最恨的就是你这种狐假虎威的人。他要是来了，定不会手软。哎，此地不宜久留，我们还是先走为上。推荐信的事，另外再想办法。谁敢在我钱家闹事？这下可麻烦了。 夫人息怒，我们此次前来是为了要见彪赛的推荐信，另外还有关于当年宋家灭门一事，还要求教夫人，绝非是闹事。我呸！刚才这个死丫头险些杀了我，这就是你们仇人的态度吗？若非表少爷刚才一再为难我们，我们萧姐也不会。给我闭嘴！你这个残废！夫人，我们真的只是为了推荐信，并不是来找事。你算个什么东西？这里哪里有你说话的份？ 你年纪轻轻竟然竟如此不明，要不是看在你与我母亲一母同胞的份上，我才不会轻易饶过你。我们钱家乃倾城武道之首，威名赫赫，一个卖国贼的女儿，怎配跟我们是一家人？没有将你打死，送去法办，就已经是仁至义尽。
夫人，即便你不念在亲戚一场的份上，也要给江南王三分薄面。我们小姐可是与江南王交情匪浅呢。哼，江南王算个什么东西？我们钱家的靠山是青叶战神，江南王在战神面前连提携他都不够资格。这么说，你是执意不肯帮忙了？想当年，宋燕山通敌卖国，害死我华夏武道大半青年才俊，最后却是落得一个枪毙的下场。多少人愤愤不平，幸而苍天有眼，一道天雷劈中你宋家大宅，烧死你们这些走狗余孽，我是拍手称好还来不及呢。你再说一遍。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干什么，你们想参加比赛攀高枝，好为你宋家洗白。我告诉你，做梦。只要有我钱若愚在一日，你们宋家就休想踏入武道，我更不会告诉你们任何关于以前所有的事情。既然如此，那我们就拳脚上见真章。我没听错吧？这挑战大夏第三高手。见过找死的，没见过这么找死的。他跟钱夫人间的差距，就好比外面的泥土对比珠穆朗玛峰啊。钱夫人跺跺脚就能使风云变色，山河震动。待会儿怕是一拳，这小丫头就得挫骨扬灰了吧？你以为就你这三脚猫的功夫就可以战胜我母亲了？我告诉你，就算让你再练上300年，你都不及我母亲一根手指头。蠢货，要你死还用不着我出手，与你动手那是侮辱我的身份，更让人嘲笑我以大欺小。哦，原来你是不敢。混账东西，你知道你是在跟谁说话吗？要你死，我动动手指你就会死无全尸。是吗？那不如来试一试。好张狂的丫头，看来我今日必须好好教训教训你不可。小姐不要，钱夫人的武功比他们几个加起来都高上百倍，十个你都不是他的对手。四叔，对付他我一招不误。你个贱丫头，竟然敢如此大言不惭！就算战神来了，也别想在一招内打赢我。战神于我而言不过龙头。啊，小姐，你胡说什么呢？那可是战神，他竟然敢辱骂大夏战神，简直大逆不道！战神乃我大夏追梁神柱，他如此欺辱，甚至还打我们整个大夏人的脸。贱人，你竟敢侮辱战神，还不快给我跪下！你敢动我，以下犯上乃是死罪。动了又如何？姐，你没事吧？天啊，我没看错吧？他真的一招就秒杀了钱夫人，这练的是什么功夫，这么厉害？而且他都没动过，轻飘飘的就打败了高手排榜第三的钱夫人。是，四叔不用担心，他还伤不着我。死丫头，今日你只不过是运气好罢了，我就不信宁心诀输给你。要不是看在我母亲的份上，我才对钱氏家族再三容忍。可你们却变本加厉，让人无法再忍。呸！钱若云那个贱人早就被逐出钱家，根本就不配姓钱，还有你这个贱种更不配站在我钱家的地面上。羞辱母亲，找死！啊！我母亲，我跟你拼了！娘，你口口声声说要废了我，那今日我便先废了你。啊！小畜生，你竟敢废我儿子的武功，我定不会饶了你。宁心诀已经是绝世神功，还有什么比他更厉害？是国外武学。好啊，你这个贱人竟敢学着宋燕山那个狗贼勾结倭寇卖国求荣，
这一定是樱花国的功夫，竟然用樱花国的功夫在这通报，宋家余孽果然该死！该死的卖国贼，就应该被篡武扬灰、八分抄尸。胡说！而且不是卖国贼，宋家更不是。那他年纪轻轻，为何功夫如此深厚？当年的宋家可从来没有人有这样的功夫。说不出来就是心虚，是默认。大夏武功千千万。 你们不知道，只能说明你们见识浅陋，愚蠢无比。你不用再狡辩了，你们宋家人骨子里就流着卖国贼的血液。今日我不幸中了你的暗算，但大夏武者成千上万，绝对不会让一个卖国贼在我大夏的土地上耀武扬威。贵客即将驾临，胡闹什么？ 父亲，你可算回来了！你要为我做主呀！明儿的腿被废了。什么？明儿？我已经替他疗伤，休养一段时间便能痊愈。是什么狗东西这么大的胆子，敢在我钱家撒野？父亲，就是他为了明儿的腿还打伤了我。这丫头年纪轻轻，如今这样高，能将若云打伤？ 到底是哪位大师的高足？他这眉宇间怎的这般熟悉？就是你伤了我的女儿和孙儿。是我。在我钱家的院子伤我钱家人，你可知道后果？钱明仗着钱家的身份狐假虎威，还肆意羞辱我四叔。比赛输了还不肯认账，我教训他是替你们钱家清理门户。你胡说八道！ 父亲，这死丫头是樱花国的奸细，故意来我钱家找茬，你可千万不能信她，快杀了她！你才是胡说！钱老荣炳在下乃宋家旧仆胡明祥，这位根本就不是什么奸细，是我们家大小姐，是您的长女钱若云的独生女，也是您的亲外孙女啊！你是晕儿？你都长这么大了？哎呀，想。 真是跟您母亲长得很像啊，外公。钱老，我们此次前来是想借钱夫人比赛评委会主席的身份为我们写一封推荐信，可以让我们小姐去参加比赛。谁想到钱少爷却一再刁难，迫不得已，我们小姐才出手，还望钱老明察。怎么，你也要参加武道比赛？是啊。 相比江南王在信中已经向您道明原委，还请钱老看在一家人的份上，给我们写一封推荐信。哼，让我写推荐信，简直做梦！钱老，您意下如何呀？一个宋家的余孽而已，如今能活在这世上，已经是宋家几辈子修来的福气，如今还想试图玷污武道，做你的春秋大梦。父亲，我要是为他写那个推荐信。 岂不是让世人都误以为我们与宋家还有勾结？这不是在给我们钱家头上泼脏水吗？是啊，爷爷，当年我们钱家被他们宋家连累，遭到世人多少白眼，母亲几经辛苦才有了今天的地位。难道你现在要为了这个丫头全部都付之一炬了吗？是啊，明儿说的对，而且这丫头不知道从哪里学来的一身邪门歪道的功夫。父亲，这要是再让她去参加比赛，岂不是玷污我大夏的武道，毁了我大夏？这纯属污蔑！ 我们宋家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大夏的事，你又见过小偷说自己是贼的吗？好了，推荐信不能给你。就因为我是宋家人，武道大赛的举办初衷是为了大夏选拔年轻的人才，而且历届来排名前三的，无一不是出国继续接受 武道的培训，要么就是进入军中，成为青叶战神麾下历练，更有甚者，能够成为青叶战神的弟子，并且得到金兽。而你宋家自古以来就是大夏之耻，而你又是宋家之后，这所有的路都不适合你。我虽然是你的外公，但也不可以营私舞弊，为你开这个先例。 其实你是害怕我去参赛，赢了你的孙子，让他得不了冠军，成为不了青叶战神的弟子，为你们钱家光宗耀祖吧。我承认，你的武功的确不错，而且在年轻一辈里也算是翘楚。可你知道吗？那军营是什么地方？
不比寻常，那是我大夏的防线，是最重要的防护线。对于大夏的忠臣，远比武学的优劣更为重要。说来说去，还是为了你自己孙子罢了。凭他那三脚猫功夫，就算参赛也赢不了。贱女人，你胡说什么呢？谁三脚猫功夫了？宋玉，你自己不能参加，就聊污蔑我的明儿，真是卑鄙无耻！我告诉你，父亲选我明儿，那是明智之举。他可是我们钱家百年以来唯一一个学会左右手护国术的人，冠军早已是他的囊中之物。当初我将你母亲逐出前世，如今你姓宋不姓钱，就算让你去了，你也不可能替我钱家扬名立万。而明儿是我钱家最具天赋之人，他一定能将我前世发扬光大。左右护国术，你说是这个吗？啊！你怎么会这个？而且你练到了第九层。什么？第九层？我明儿苦练了20年，只不过才练到第二层。这东西我7岁就会了，10多年没练，倒是生疏了些。不，这不可能，这一定是假的，这一定是假的！你，这左右护国术可是秦家不传之，历代只有下任家主才能学。就连前戏旁枝苦心追忆几十年，也只是在临终前开。他竟然7岁了！这钱明身为前世内定的下院家主，苦练20年，还比不上人家孩童时期的成就。哼，今是打脸打到太平洋去了。父亲，这一定是钱若愚那个贱人当初偷学了秘籍，然后又交给这个小贱人。你再满嘴喷粪，侮辱母亲，我先送你去见阎王。放肆！在我的面前敢对你长辈出手，你真是不仁不孝。有你这个样子，怎么配参加武学大比？身为参赛评委，任人唯亲，一心只想谋取私利。今夜若是用了你的人，那才是为祸苍生。你不止对我出言不逊，还敢辱没战神大人威严，找死吗？哪儿来的王八羔子，竟然敢擅闯我们前世的大门，活腻歪了吗？滚开，别妨碍我们做事，否则要你的命。混账东西，竟然敢跟本少这么说话，你找死了！明儿，明儿，竟然我儿子，要你的命！娘，不可！四叔，不是看出了些什么？这些人的神行武功，像极了当年暗害宋家的那群毒蝇。我也看出来了，看来这些人是冲着我来的。可能他们已经查出了你的身份，前来对你下手，偏偏钱明撞上去了，反倒替你解了围。自作孽不可活。按理说，钱夫人的功力远在他们之上，可她现在身受重伤，恐怕撑不了多久。钱家的事情与我们无关，四叔只管看戏就好。嗯。啊，陆云，岂有此理！放弹！还是光明正大和老子打一架！下三滥的手段，算他们一场好看！疯了！娘，不知小人！娘，这些东瀛人太卑鄙，竟然用这么下作的手段，前路恐怕危险。小姐，您就会搞偷袭，出来，出来啦！你女儿不要过来！大夏的武道都是垃圾，去死吧！原来你在这里，
省得我再去找他。你不是他们的对手，快走！还想跑？给我上！师兄，谁派你来的？胆鼠辈！他们是死士，完不成任务，回去也会被折磨致死，横竖都是死，索性自杀。你在这个年纪，就能有如此的修为，的确不错。这样，看在你救在我千家人的份上，我愿意给你一次机会。多谢钱老，那快让人拿上纸笔。父亲，我们不是都说好了？你为什么？我说的不是给你推荐信的意思。钱老，你这是何意？这次比武，灵儿必须是冠军。夺冠之后，战神会收他为徒，我可以做主。倒是让他收韵儿为徒，这样你们宋家也就傍上了战神这个大名。无论是在大夏任何一个地方，也不会有人为难于他。你要我拜乾陵为师？战神的徒孙是多少人想求都求不来的恩赐，走，你还看不上了？哎，早云，我是看在我们血脉一场，我这才仁至义尽，不要得寸进尺。怕是我敢拜，今夜他没福气接呀。你算什么东西？敢直呼战神大名？直呼大名又如何？他见了我，还得跪下给我磕头。他竟敢辱骂战神，简直大逆不道！放肆！战神大人给你磕头，你以为自己是神主大人吗？没错，正是。见过装大，没见过你这么装大。你要是我爱令我，那老子就是玉皇大帝了。神主乃我大夏第一人，地位堪比神明。他如此欺人，简直是在打我整个大夏人的脸。小姐，你怎么能说这种话？冒充火焰神主，那是会触碰大夏所有世家，乃至全球武道的逆鳞，会全球诛杀的。四叔，我说的都是真的。原本我还是看着他有几分天赋的份上，我想给你个机会，没想到你这么无药可救。你和你那个混账父亲是一模一样。我告诉你，幸好我当初有先见之明，将你母亲逐出宗族，不然的话，我们全族人现在迟早会被你连累。你侮辱战神在前，冒充神主在后，如此大逆不道，你敢立即诛杀？替武道清理门户。不错，诛杀宋氏余孽，刻不容缓。没错，杀他！杀！杀！够了，不铲除这个隐患，会被有心之人到处散播，到时候没准真会误认为我前世一族对神主、对战神大不敬。这可是塌天的大罪呀！也罢，住手！属下救驾来迟，还请神主恕罪。起来吧。装模作样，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大人物？放肆！敢对神主不敬，看什么活腻！你敢打我？你敢在我钱家的地盘放肆！今日我若不教训你，真不知道天高地厚。今日我身世众生，你打得你跪地求饶。就算你毫发无损，你也不是我的对手。放肆的很！我女儿乃是大夏排行第三的高手，今日如果不是因为我们被东瀛狗打伤了，老夫一根手指就能碾死你。也就是你们这种井底之蛙才不在乎这种派。你可知我前世背后是何人？那是大夏青叶战神。你说是谁？哈哈哈，怕了吧。青叶战神那可是我师父啊。你得罪了我们钱家，就是跟他老人家过不去。识相的还不快跪地求饶，自废武功！谁给你个胆子，敢威胁我？青叶战神权势滔天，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仅仅是让你以死谢罪，
就已经是心慈手软了。狐假虎威，仗势欺人，就你们这种德行，也配做武道世家？好，即日起，我便将钱氏一族逐出大夏武道。你可是我见过的最能装的，你算个什么东西，也配让我钱氏一族逐出武道？真以为自己是战神大人吗？你说的没错，我就是青叶战神。老朽胡明香参见战神大人。您是神主四叔，神主是我主子，我可受不了您的脸。够了，你的血该演完了。你要是青叶战神，那我老子就跟你姓。战神大人若是出现，必然仆人成群，浩浩荡荡，怎么可能哭声音？没错，周副官现在就在我们前府。如果青叶大神亲临，那么他为什么不陪伴左右呢？我看你们两个人就是假冒的，真是不知死活呀。好，那就把周玉婷叫出来问问本尊是不是青叶战神。放肆！周副官可是青叶大神的第一大心腹，你算什么东西，你可直呼他的大名。他向来可都是跪着向我回话。嗯，满嘴大话，我这就通知周副将让他前来看一会儿你是怎么死的。愚蠢，自己作死还在这里洋洋得意。参见周副将。起来吧。先周副将，看见了吗，现在周副将来了。本来我爷爷善良，想给你们留个全尸，现在周副将驾到，你们的下场只会比死无全尸更加惨烈数百倍。是吗？不知死活的臭丫头，一会儿就让你见识下我的厉害。周副将，这宋家余孽闯入我前世门下，伙同一个小瘪三伪装战神大人的样子，今日我们正要处置他。宋家通敌卖国，人人得而诛之，如此恶劣，如今还打着战神的旗号招摇撞骗，简直是岂有此理！我今日非亲手剁了他副哥。哎呀，周副将，这点小事怎么能劳您亲自动手？就让小的来铲除就好啊。小玉，宋玉，你几次三番污蔑战神名讳，今日我就要替他老人家诛灭你这个孽障。慢着，周副将，这种小喽啰交给我处理就行了，用不着您费心。放肆！属下参见战神大人。起来吧。这怎么可能，他怎么可能是尊贵无比的战神大人？睁开你们的狗眼看看。这战神命，他真的是青城山家主。拜见战神大人。哦，小的有眼无珠，不知大人大驾光临，还请您恕罪。你们刚才不是口口声声的让我死无葬身之地吗？还请战神大人原谅，我们之前不知道您的身份，而且我们也不是有意为之的，还请您看着我们家族一直忠诚于武道的份上网开一面呢。是战神大人，就这个丫头，她不止羞辱您，还说您是她的奴仆，还让您跪着伺候她。我只是气不过这死丫头大逆不道，方才见你与她多说了几句话，就误以为您跟她是同伙，请大人明鉴呀，这是误会，误会呀。大人，请您明鉴，我们一家人所做的一切都是能维护大人您啊。你们如此颠倒黑白，自己冒犯战神，却又贪生怕死，反将脏水往我们萧家身上泼，如此卑劣，怎配做武道世家？踩着血亲的尸骨去谄媚讨好，不仅不配习武，更不配做人。我说的都是实情，在场的所有人都是证据。还请战神大人明鉴，战神大人明鉴。若你们只是得罪我，我估计还能看在前世先人的份上饶了你。可惜你们偏偏得罪的是不该得罪的人，这非死不可。江南王写信于我，周大人特地上门指点，神主大人亲临此处，原来都是为了他。宋玉，就是神主大人呀！刚才我还要说大公主，我还能服命吗？
母亲，我不想死，母亲救救我啊，母亲！我不知是神主，求战神哦不，求神主大人饶命，求神主大人饶命啊！你觉得可能吗？求神主大人饶我们一命，我们可是骨肉相连的至亲啊！我的身体也流着我钱家人的血呀、啊！你们口口声声要置我于死地的时候，可曾想过与我母亲是血脉相连的亲姐妹？我做这一切不是情非得已，我都是在为整个钱家的百年基业呀！在我生死存亡之际，是四叔不惜性命和尊严为我求情。而你们口中血脉相连的母亲，不仅污蔑我双亲，还踩着我的骨血去讨好。前世一族忤逆神主，即日起从武道世家除名。啊！上天哪！我愧对列祖列宗，全家的百年基业，归于我，归于我手啊！啊！父亲，父亲，是我害了你呀、啊，父亲，是我害了钱家呀、啊！钱夫人，当年宋家被灭门一事，你可知详情？钱若雨，你若还想你们钱氏一族有活命的机会，赶紧从实招来，否则，我说就是了，当年宋家被灭前半个月，宋延山曾来过青城山，找到我父亲，说想将宋玉托付给我们，而且愿意将宋家独门的药方奉上，作为报答。可你并没有答应。据他所言，当时东阳人给予他手中的一本独门秘籍，几次三番想要出高价售卖，都被他以大夏武道不能泄密的理由拒绝。后来东阳人便开始向宋家的生意使绊子。竟还有这种事，后来呢？我父亲当时还在生气你父亲与母亲私奔一事，所以就……你们既然知道我父亲屡次拒绝东瀛人，东瀛人又对我宋家虎视眈眈，为何当年我宋家被污蔑时，你们不出来替他证明？你们就眼睁睁地看着我宋家被污蔑成卖国贼，举族上下78口被灭，这心中就不会觉得丝毫的愧疚吗？神主，这些事情都是我母亲跟我爷爷干的，不关我的事儿啊！你要想报仇，你找他们就好了，杀了他们！畜生，我打死你！我钱家有今天，都是你一手造成的。这就是我养的好儿子呀！报应，报应！神主，我一直对你敬重有加，事后我必定带领前世一族走向巅峰，为您鞍前马后，鞠躬尽瘁，死而后已。寡廉鲜耻，多看你一眼我都觉得恶心。钱家有你这种人，才算彻底完了。神主，既然宋氏你们当年受尽冤屈，属下即刻叫人公告天下，严明其中利弊，还宋家一个公道。若能如此，那老爷和宋家所有牺牲的亡灵就可以安息了。不行，如今知道真相的三人都已亡故，真相全都已经不在。如若现在昭告天下，大家肯定会认为你们是在我神主身份之下才会对卖国贼下跪求饶。刚才真不该让钱老爷和钱夫人自尽。如今知道真相的就只有远在七千山的母亲了，只有找到母亲才能揭发东瀛人当年的真相和阴谋。可是钱夫人已死，没有推荐信，如何参赛呀？钱若雨死了，评委会要重新选定，而人选的评定归京城世家联盟统管，联盟盟主萧启与我一样都是听命神主大人，您可以去找他。好，我们去京都。小姐，您一个人去太危险了，我真的是不放心。我想
我们去找萧家主再要一封推荐信，我陪您一起去比赛。四叔，别担心，这次参赛的选手都不是我对手。再说这次主要的目的是想要上山找到母亲，我一个人更方便。哎，都是四叔没用，要不是因为我残废，你也就不用一个人孤军奋战了。四叔。 东瀛人知道我身份，肯定会给我下绊子。您留在外边，到时候我要是有什么意外，就去找萧喜帮我。嗯，四叔明白了。一年一度的武道大赛即将开始，规则十分的简单：率先登到山顶，且拿到胜利旗的，就是此次比赛的冠军。在此次比赛中，我们将设置各种关卡来阻碍你们，凡是无法突破关卡。 则拿白旗投降者，将视为自动退赛，如诸位没有什么异议，请签下生死状。历年的武道大赛，死亡者不在少数。今年的关卡尤为凶险，你一个女孩子家家的，还趁早回去吧。 万一不小心破了相，或者缺胳膊断腿，那这一辈子可就毁了。还是担心好你自己吧。脾气还行，可惜啊，今年的冠军非我莫属。怎么回事？刚刚还是晴空万里，怎么天突然就变黑了？有什么好害怕的？不过是些障眼法而已。 也就吓唬吓唬你们这些新手罢了。萧少不愧是萧家未来家主，见多识广，处事不惊，真是让我等佩服。你们大家跟紧我，保管留你们一条小命。此处不是寻常石堆，像是被人施了阵法，诅咒我们上山。大家小心点，都跟紧我，此地有阵法。你吵什么呢？这里到处是阵法，一旦行差踏错，就会丢掉性命。 哟，找不到出去路，现在知道后悔了吧？难道你出得去？我一开始就看出来，此处被布下了五行阵中的阴阳双喜，只按照五行阵相反规则，就能走出去。萧少果然学富五车，连如此隐晦的阵法都知道。苏月，现在你服气了吗？臭丫头，我们萧少大发慈悲的教会了你，还不赶紧下跪磕头谢恩？耍嘴皮子没用。 走得出去才算本事。哼，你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呀、啊！好，我现在就走出去，让你瞧瞧什么是真本事。走。我们走了快20分钟，明明就在眼前，为什么就是走不出去？这地方我们来过，我们被困住了。 这山林中断水断粮，我们肯定撑不过3天，这话我一句干尸了。喂，你批数现在有什么用？现在重要的是赶紧想办法出去啊！看来这宋韵已经被困得狂躁，竟然批数泄愤，哼，这女人简直就是个蠢货。现在断水断粮，最重要的是保存体力。 人家可是打败三国高手的大人物，哪能和我们这些凡夫俗子相比啊？肯定要时时刻刻保证自己与众不同才行。苏月，你疯了？你到底要批到什么时候？你到够了没有？是要把大家害死你才满意吗？我念你是个女人，一直对你百般容忍。既然你如此不识相，那就休怪我手下无情。哼！
天亮了，我们破了阵法。原来你刚拍打树木不是为了泄愤，而是在寻找阵影。可是这树木都一样，你是怎么发现的？任何阵法都有破解之法，之所以看不清，是因为身在其中不得其解。若是这阵法被毁，这阵眼自然就能显现了。原来是这样，你还精通五行阵法，雕虫小技。只不过是运气好罢了，有什么可炫耀？破天斧。师父，这凤鸣九天当真厉害无比。当年这把凤鸣九天与破天斧同时出世，是多少武道中人梦寐以求的神兵利器。只可惜破天斧不知所踪，实乃一大憾事啊。大家小心，此人手中拿的乃是破天斧。破天斧，那可是传闻中兵器排行榜第一的神兵利器，世间唯有凤鸣九天能与之匹。没想到武道众人苦苦寻觅的破天斧，竟然落入一个东洋人手中。你们这些黄毛小子，替师得我手中宝物，既如此，还不如乖乖地跪地求饶。此人是樱木大师的得意门生井上四野，他的师弟就是之前力克多名华夏高手的森田。之前森田上门挑衅，伤我萧家学徒十余人，我因故未能到场，不能亲手报仇，今日便新仇旧怨一起算。好，我看你们是执意要死。少他妈废话。萧少深得萧家武的真传，就算遇到绝世高手也毫无惧色，真是五倍砍伐。萧少此时占据上风，胜券在握呀。自不量力，受死吧！呀！程爷头，留给你三脚猫的功夫，还想与我为敌？我看你是自寻死路，开刀！呀！真没想到，凤鸣九天在您的手中。你竟然手持凤鸣九天，你究竟是什么人？听闻凤鸣九天是火焰神族的不传秘宝，怎么会在受孕的手中？不过臭丫头，就算你生其利器，也休想赢我。如果现在你给我磕头认错的话，我大发之悲，给你留一具全尸，赐予你的同伴。我饶了他们的狗命。风月，井上和森田武功根本不是一个档次。认输吧，你现在求饶都来不及，怎么还敢出言激怒他？你是嫌自己死得不够快吗？四爷，听到了吗？赶快磕头认错呀！对呀，你自己相思可别连累我们。八十年前，东瀛人犯我边境，辱我教士，欺我百姓，千万英灵在上，难道你们想让他们看见他们牺牲性命保护的后代，如今是怎么面对着他们的敌人谄媚求饶的吗？但大夏儿郎就算是死，也要挺直腰杆才死。况且我们都是各大京城世家的少主，我们姐要是死在这儿，你东瀛狗你休想活着离开大夏。在这山中生死各安天命，况且比赛只是一个幌子，目的就是要了你们的狗命。现在知道放心好求救了，晚了！今天我让你们通通地死在这里！该死的人是你！杨明，我虽然不喜欢冬月，可到底怎么说，他也是大夏武道的一份子。你带他们先躲到一边，我去帮他。不是，都得死的人。八哥。暗中偷袭，算什么英雄好汉？跟你这种狗贼讲什么江湖道义？好女人是什么贱？有本事过来杀我呀！啊！
哎，本少可是帮了您，怎么连句谢都没有啊？没有你，他死得更快。这是大夏武道的东西，收好了。什么人啊？本少下次要是再帮你，本少就是个大帅哥。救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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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救命啊！妈呀！只能看啥？是你的福气。哎，你爹要是再敢，老子将你的先斩后杀，明白？畜生！多谢少爷相救。区区小事，不足挂齿。你一个姑娘家，怎么在这荒山野外的？你一个姑娘家，怎么在这荒山野外的？我叫小华，父母都是这山中的农户。前阵子我们村里来了一帮东夷人，强行征收我们的土地，我们不从，他就对我们拳打脚踢的，还要将我掳走。东夷狗贼住在我们大夏土地，如此耀武扬威，真是可恶。各位少爷小姐，你们武功高强，请你们救救我的父母。你一个农村姑娘，怎么知道我们各个武艺高强？哈哈哈！想不到你们堂堂大夏武道第一松岩山的女儿，竟然轻松栽在我的手上，看来你也名不副实啊。松岩山，我们竟然是卖过这松岩山的女儿。小爽，不如趁她现在身受重伤，你倒救了她。小爽，你犹豫怎么样？当年松岩山杀了我多少前辈，你们相识已经有人受害，如今我杀了松岩，也是替天行道。你说的没错，国仇家恨，不得不报。宋爷，我会给你们痛快的，不会让你死得太痛苦的。呀！东瀛狗贼想让我们自相残杀，罪不容也。曹操说的对，宋家老头我们先放在一边，解决东瀛狗贼先。既然没事，这怎么可能？我敢单枪匹马上山，这觉悟可能毫无防备。从你出现开始，我就知道这是个圈套。你的敌手虽然锋利，但也不可能突破我的软肋。想问一下，刀枪不入，来武道至宝，竟然会在你一个小丫头手上？幸好我们没有动手，不然死的就是我们了。既然你没受伤，为什么不动手？故意骗我们是吧？这是你们污蔑宋家的教训。污蔑宋家卖国是反上定金，何来的污蔑？等等，你是说当年宋家是被人诬陷的？难道是东瀛人？我们凭什么相信你？你有证据吗？抓住他，找到他幕后的凶手，自然就会有证据。喂，你别再运功疗伤了，那银针已经流入你的体内，单纯用功夫逼不出来的。这没有毒，他们耗费这么多功夫，不会只是想让我被银针折磨。大山里怎么会有毒针？针针不像是毒，反倒像是召唤死东西。他们在召唤毒蛇，这鲜血不仅能召唤毒蛇，还能召唤猛兽，到时候我们都会成为他们的食物。这是解毒丹，你们每个人吃下去一粒，寻常毒物便再也不敢靠近。你这个宋家余孽会有这么好心？该不会是想下毒毒死我们吧？什么放屁！人家想要害你，只需要坐视不管就好，何必还下毒毒杀你们多此一举？你们也都是堂堂男子汉，未来各大家族的家主，何必畏首畏尾，像个娘们一样？拿东西。我师父曾说过，天下万物相生相克，凡有毒者，七步之内必有解药。用这药材再混上这毒丹，在四周铺上结界，毒物便再也不敢靠近。
还是要愿意对付人。嗯，你们好好在结界待着，毒物便不会再进来。兄长，这可是诛杀宋家余孽的良机，要不然我们这宋义三番五次救我，我们现在想重伤在他下手，跟东瀛狗有什么区别？江少说的对，看在他救过我们一命的份上，我们替他护法，全当报答。这毒针虽在我周身经脉运转，无法轻易逼出，但师父曾教我倒转经脉指法，或可一试。初二，此处经脉乃是你功法死门，一旦被敌人掌控，必死无疑啊！师父，那我应该怎么做？师父教你流转经脉之法，嗯，但你学会之后，便可随意的逆转体内的穴位经脉，让敌人无法掌控。嗯。我已经很早之前就发了信号弹，二叔马上就带人救你。而且这里不光是我，还有钱家、明家各大家族的少主，他们在大夏都是举足轻重的大家族。要是我们死在这儿，樱花馆拿什么交代？谁说是我们杀了拜托了各位少主？明明是宋家余孽狂性大发，未夺冠军，丧心病狂，杀了各位少主。我们东瀛武士拼尽全力，死伤无数，最终杀了宋云，为大夏的武道报仇。至于这手串，哈哈，理应作为谢礼，为我樱花谷子。原来目的是要陷害宋云，这么大光明的拿走手串，无耻！大夏武道全都是一群垃圾。当年宋家铁骨铮铮却被你们骂成是废国贼，宋家的手串自然归我们。你是说当年宋家是被你们陷害的？我们以为毁掉宋燕山的名誉，他在大夏国就无法生存，自然要投靠我们樱花谷。谁知此人油盐不进，宁愿毁掉宋家绝世秘籍也不肯卖给我们。对于这样冥顽不灵的人，我们只能斩草除根。这只畜生年咒骂宋家最狠的，最恨不得让他们挫骨扬灰的，正是你们大夏人，现在倒是义正言辞起来了。今日就是你的死期。华夏武道亏欠宋家太多，今日我就是拼这最后一口气，我也要护住宋家最后的血脉。你马上去杀宋韵！你马上去杀宋韵！只要我们还活着，你们东瀛狗贼的奸计就必将得逞。对，我绝不会再让你们伤害宋家人。就凭你们想阻止我们，走吧！你们赶紧把他们统统带出去，我已经没有任何耐心陪他们玩了。不要！提图汉树找死，这是风云九天第九招绝情一枪斩。常言说这是火焰老人的绝学，宋月竟然练到了第九层，莫非他是？属下助驾来迟，还请神主恕罪。属下助驾来迟，还请神主恕罪。起来吧，小姐，你没事吧？四叔别担心，全靠这个手串，不仅帮我逼出了体内的盲针，还提升了修为。可惜时间太短，未能全部炼化手串当中的力量。小姐竟然有如此奇遇，定是家主在天有灵，保佑小姐。都是属下来迟，
险些让神主遇险，还请神主责罚。刚才我闭关打坐，若非萧敬等人拼死相护，我也等不到你们来支援。神主过奖。可是进了他们人呢？他们刚刚被东瀛人带走了。报。神主，此次武道比赛比往届都危险百倍，看来是东瀛人故意设下的圈套。没错，他们想重演当年宋家灭门惨案，让我与整个大夏武道为敌，夺走这个手串。萧敬等人被带走，怕是凶多吉少。神主，此次比赛的裁判已经被我们抓起来了，说不定能从他们口中问出些什么。来人，把他带上来。说，到底是谁派你在比赛中下了毒手？冤枉啊，武圣大人，这届武功大赛都是生死各有天命，哪有什么人指使啊？看来你是不见公子，落泪啊！我说是佐藤无兰指使的，他要出演宋家事件，诛杀各家青年一辈，阻止大夏武道崛起。他就在山上的行事里。萧琪，你下山通知各大世家，青叶、四叔，你们随我上山救人。是。大家小心，孔房有诈。别走散了。母亲。是夫人，小姐，是夫人呐。宋玉，我在这里等你很久。佐藤五郎。没错，正是我。你确实有些本事。竟然能够一路过关斩将来到，但可惜啊，最终还是会死在这儿。我认得你，小姐，当初就是他到宋家威胁老爷毒害武道同胞，就是他带人屠杀宋家满门，杀父之仇不共戴天。佐藤狗贼，今日我就取你的人头，祭奠我宋氏满门。宋玉，你现在已经是我的阶下囚，你还敢如此大言不惭？哼，就凭你想拦住我，做梦！这难道是传说中的真气吗？不光在逼出毒阵，就连武功修为都在提升。不好，有人来了！我们的目标是宋玉，你们这群大夏猪！迅速离开，否则死！就凭你们这几个东瀛狗，也敢在这儿耀武扬威？告诉你，现在不是八十年前，在我大夏的土地，轮不到你们说算。想要我们离开，得先问问兄弟们手上的剑打不打你。哼，不是的，兄弟们，一代人有一代人的抗战。八十年前，我们的先辈没有输，到了我们这一代，我们更不能输。这群灯影我跟你们拼了！呀呀呀！王朝小家少，不过狗贼要杀便杀，哪那么多废话。过来，你敢杀我吗？哼，想用自杀毁灭我的计划，用你这个废物，哎呀，还有别的筹码？给我放开我母亲！给你最后一个机会，交给我，不然都得死。手串是我宋家至死保护的东西，你休想拿到手。很好，你迟一分都交不出来，杀了！住手！我住手！心疼了，刚才这些人可都是拼死为你护，现在却因你而死。那你说下一个，我这选谁好？是你的四叔青叶战神，还是这些年轻人中的其中一个呢？老爹，我已是个废人，活着也没有用。但这些年轻人是大夏的希望，有他们在一日，五花狗贼便不敢犯我大夏。老爹，四叔以后不能再照顾你了。自己保重。不，四叔，你快救我！生一族不如死一荣。宋家满门忠烈，萧姐，勿忘。
四叔，我记得生亦如，如死亦如。我死不足惜，救夫人。你可真是一条忠实的狗啊！还不快坐！再犹豫下去，我的条件可就不止如此了。青云，你可真是不听话呀、啊！不听话的狗，就是要被教训。吃狗贼，你放开我母亲！我杀了你，我一定要杀了你！生气了？这才只是前菜而已。母亲，狗贼，不要跟我打！什么火焰神主、青叶战士，呸！如今还不是像狗一样被我折磨？宋玉，只要你将手杖交出来，我可以免你受皮肉之苦。这些人，或许我能留他们一条狗命。小姐，不，手串乃大夏至宝，是宋家牺牲全族性命保全的，绝不能交给不能狗贼。神主，千万不能因为我不偷袭，不能上东宁狗贼的当。云儿，母亲能看到你平安的长大，邱云香已经很满足了。不要再让母亲再拖累你了，母亲真的好累了，该去见你的母亲了。不要！做梦！狗贼，你干什么？快放开我母亲！今日你胆敢动一下，我便断你母亲一根骨头。你若是不在乎他的性命，尽管动手。狗贼，敢欺辱神主，你找死！让你的手下马上住手，不然我就给你断他的脖子。千言住手！带上来。是萧家少家主，狗贼，你到底想干什么？久闻青叶战神武功卓绝，若不想这几个人死，你知道该怎么做了。你这个卑鄙小人！战神大人，都是各大家族的继承人，他们若因为神主而死，神主日后将无法再打下立足。胡怀竹，报！你休想跟我耍花招！用铁钩勾住他的琵琶骨，给我废了他的武功！狗贼，你找死！嗯、我说过，你敢动一下，他们就得受苦。果然是大夏之宝。既然有如此大的能量，我一定要得到。一群蝼蚁也想偷我大夏至宝，你们也配？今日要为我父母亲、四叔，还有当年宋家七十八口人讨回血债。这是什么功夫？这是老神主的火焰神诀，喜得此功者，一念可足黑动天下。佐藤，你的死期到了。哼，想要我的命没那么容易。嗯，神主小心，把他吸收其他东瀛狗的功力。这是我佐藤家族的黑暗秘术，至阴至毒，纵使必死。妖魔邪祟，岂可战胜我大夏正气？母亲，你醒醒，母亲！还有，母亲还有气息。施主，胡怪主还没死，还有微弱气息。手串跟火焰令都拥有巨大能量，如果使出这股力量到夫人和胡怪主身上，说不定可以起死回生。
小八，神主，胡快主醒了！母亲，母亲，你也醒了！婴儿，我的婴儿，母亲，婴儿终于还能再见到你了。神主，如今宋家冤屈已经昭告天下，国主也下令为宋家主修书立传，搭建祠堂供后人敬仰，那您何不留在京都？是啊，樱花国的阴谋已被揭穿，如今正在大肆搜捕境内的樱花残部，若神主在也能威慑他们。佐藤五郎已死，剩下的小喽啰不足为惧，国主已将家父骨灰归还，宋家也正在重建，我要带着母亲和四叔回去，让父亲落叶归根。既然如此，我们就不多留神主了，日后您有任何吩咐随时联系我。倾城诀武功博大精深，希望你以后可以带着京都各家少主勤加练习，日后也好为大夏武道尽一份力。神主放心，我一定好好修炼，不会辜负您的期望。母亲，四叔，我们回家。好，回家。